好，我是郭以芬。那今天很荣幸我能够在现场，那特别是在这个对我们来说充满回忆、充满记忆的一个场所来介绍我们的一个工作伙伴。那请容许我用3张图片来讲一个故事。那这一张图片呢是大概2年多前的某一天晚上的日新。然后各位大概如果你常来日新，你就会发现老板基本上不是坐在注字机前面专心检字，然后第3个最长的位置是后面那一个电脑桌前面。可是很奇怪，我有时候在想，关店之后的这些店家到底怎样？在注字行这边可以看到，其实老板最常坐的是坐在那个位置，因为我们有时候晚上我会来访问他。那可是这一天呢，老板没有坐在那个位置，他也没有听着肖邦在修他最爱的字型。也没有听他最爱的江蕙在加班中，然后他在干什么呢？他站在排版桌前面，然后也没有其他兵士过来，他自己就排了这个版。他在排什么版？其实他在替一个年轻人圆梦。那圆什么梦呢？原来这个年轻人是从苗栗南庄来的，然后他遇上了一个都市的女生，非常喜欢他，想要追他，甚至最后想要把他娶回家。然后张老板知道他的心愿之后呢，就决定好，那我帮你制作卖身契。所以其实这个是这一位年轻人的卖身契，是他的求婚事实。而且张老板还半埋半相通，他还把经验传授，你那个不可以写得太死。例如说答应的事情我一定会做到，他没有说答应的事情我尽可能做到。就是不要把自己卖掉，他用老经验来这样讲。那为什么张老板愿意在他的夜晚播出他很珍贵的这样的工作之外的时间呢？那我们来看到下一张。其实是这一个年轻人的一些应该说一些行动、一些行为啊，让张老板很感动。各位，当然你会知道，我今天要介绍这个主人翁，当然很重要的男配角是右边这位帅哥，但是我现在要介绍其实是左边这一位眉宇非常俊朗的这一个帅哥。这张照片是在日新的一个，这一个其实是跟我们一起做日新清华专案的我们的一个同伴，就是我刚才说的这一个年轻人。这个年轻人从他退伍之后就进入中研院。然后就开始做数位典藏，就是做数位典藏的一个国家型计划。然后在这个参与计划的一个过程里面呢，他虽然是学历史出身的，可是呢，他对自己是非常的对影像，然后对数位化是非常的非常的投入。例如说，这个是那个时候我们数位典藏计划里面所出版的这个数位化工作流程指南这一本色彩管理，或者是书画，以及我跟他结缘的这一个数位内容的保护跟授权。那这个其实是把台湾的这一个数位典藏的一个这一个工作呢，把它完整的记录下来。那时候我们其实是一个记录者，可是后来转到中研院数位文化中心之后呢，有一天突然谢老师把我们叫过去说，希望我们来做这个专案。那我们4个人就投入这专案。那其中郎轩在做这件事的时候，他陪着就我们大家从无到有。为什么从无到有呢？那一开始好，我们要设，我们也去科工馆看过吴祖明老师他们，那时候我们去拜访他，然后知道他们怎么工作。然后我们开始买灯光、买器材、买相机，然后之后要设，完蛋了，为什么完蛋了？因为我们平常拍的是活动，结果头模啦，或者签字这么小一个，要把它好好的拍下来，没有那么容易。我们这么一看，在摄影机上面看得很清楚啊，一放到电脑完蛋了，细部的就模糊了。那所以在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郎轩就是要想，他以前跟徐明锦老师合作过，所以邀请徐明锦老师担任我们顾问，然后甚至到现场来给我们指导好几次，后来才能够做出这样的东西。那其实做这个专案，郎轩呢，他常常就是我都是看着他的背，为什么？他常常就是拿着摄影机，不然就是拿着相机，我永远是在后面，然后看着他的背，